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老尤，现在是美东时间4月10号星期六，欢迎收看今天的每日邮报。面对美国南部边境的非法移民问题，拜登政府有意向墨西哥及中美洲国家提供援助，希望通过振兴当地经济，从源头上解决移民蜂拥而来的问题。9号，美国白宫高层、主管南部边境移民事务的官员雅各布森向路透社透露，美国正在考虑实施一项有条件的现金转移计划，协助部分中美洲国家对抗经济难题，以控制这些国家的民众大量涌入美国南部边界。他表示，拜登政府将在未来数周与企业界对话，鼓励商界在墨西哥、危地马拉、洪都拉斯、萨尔瓦多进行投资，一方面创造就业机会，另一方面重建当地被飓风重创的农业生产。他说，这些计划属于长期工作，不会在一夜之间扭转局面，但预计可在拜登结束首任4年任期之前初见成效。在雅各布森宣布这个消息之前，联邦政府的国际开发署已在6号宣布，将派遣灾难应对小组前往中美洲北方三角，协助危地马拉、洪都拉斯、萨尔瓦多去年遭受飓风后的重建工作。据悉，拜登政府除了推动企业前往当地投资外，也计划向这些国家提供新冠疫苗。此外，华盛顿还在这三国当地的电台投放广告，强调美国不欢迎非法移民，借此消除偷渡集团游说当地民众前往美国边境。广告投放的数量每周播放达3万次。另外，拜登此前也曾承诺，在他的首任4年内将向中美洲提供40亿美元的援助，第一年的预算为8.61亿。最近，美国新冠疫苗的接种虽已得到大幅推进，但不少民众依然对接种疫苗抱排斥心理。据《纽约时报》报道，以密西西比州为例，6号州府网站出现了68000剂疫苗的预约空档，到了8号已经达到73000剂疫苗无人预约。这种情况一方面体现出美国的疫苗供应相对充足，目前该州16岁以上的民众都可预约接种疫苗，据此而见，这是个好消息。但在实际的接种过程中，疫苗的预约却出现数万剂的空档，另一方面则反映出依然还有很多民众坚持不愿接种新冠疫苗。据《纽约时报》报道，密西西比州的情况未来几周也可能会在其他州出现。随着疫苗供应量的持续增加，但因部分民众对接种疫苗仍在犹豫，这可能会导致全国防疫工作变得更为复杂。据报道分析，密西西比州之所以对接种疫苗感到犹豫，主要是因为该州选民以共和党支持者居多。近来多项民调显示，共和党支持者对新冠疫苗的信任度不高，有将近一半的男性共和党员和40%的所有共和党员都说绝对不会接种疫苗。而相比之下，这个数据在民主党员中只有4%。据悉，美国南部的其他几个州，包括田纳西州、阿肯色州、阿拉巴马州和乔治亚州，疫苗接种率也都普遍偏低。专家指出，如果要达到群体免疫的目标，全美必须要有70%到90%的民众接种疫苗，才能控制新冠病毒的传播。9号，拜登签署行政令，下令建立一个由36人组成的委员会，研究有关改革最高法院的问题，其中包括是否增加大法官席位以及大法官终身制等问题。该政令一出，立刻引发共和党人的猛烈抨击，认为拜登政府已经迫不及待地想对宪法规定的司法独立发起攻击，目的是想夺权。根据该行政令，这个委员会将在180天内完成研究并作出结论。白宫的声明表示，委员会将由来自两党的专家组成，包括法律及司法学者、前政府高官及前联邦法官。
委员会主席将由奥巴马时期的前白宫律师鲍尔和耶鲁法律学院教授、奥巴马政府的司法部法律顾问罗德里圭兹共同担任。委员会成员包括知名法律学者、前联邦法官、上诉律师以及权益组织的领导人。该委员会的成员倾向于自由派人士，但也包括部分有影响的保守派成员。对于拜登的这一行政令，共和党人立即做出强烈抗议。参院少数党领袖麦康诺指出，今天的宣布是对我们国家司法独立的直接攻击，也显示出极左势力对拜登政府的影响。他指出，理性观察家都非常清楚，司法部分的架构或运作不需要研究。大法官布雷耶也在本周指出，给高院增加大法官的这个改变框架的做法将意味着削弱公众对司法系统的信任。据悉，拜登在竞选期间曾表示，他本人不太倾向改革最高法院，但现在他改口说，从四年任期的安全角度来看，高院需要改革。目前在最高法院的九位大法官中，保守派法官占六席，因此民主党人想通过改革呼吁增加高院大法官的席位来扭转席位弱势的局面。据悉，最高法院自1869年以来一直都是九位大法官，任何一次改变大法官席位数量的行动都将产生爆炸性的后果，这一次估计也不会例外。9号，拜登公布他的首个联邦预算方案，要求增加教育、健保、住房、环保等这些民主党人优先项目的拨款，有些预算增幅高达 40%，但拨给国防和国安部的预算增幅却只有 1.7%， 甚至没有增长。该预算草案一公布，立刻招来了共和党人的猛烈批评。据媒体报道，白宫公布的2022财年预算草案总开支为 1.52 万亿，比本财年的 1.4 万亿增加了 8.4%， 但预算草案的开支不包括与新冠疫情相关的紧急开支。根据拜登的预算草案，教育部的预算将大幅增长 40.8%， 达到1028亿。卫生福利部的预算增加了 23.1%， 达1337亿。住房和市区发展部的预算将增加 15.5%， 达687亿。但给国防预算的增幅却只有 1.7%， 拨款额度为7530亿。而计划拨给国安部的预算基本冻结，只增加了 0.2%， 数额为520亿。因此，预算草案公布后，引来了参院共和党人的强烈批评。参院少数党领袖麦康诺联合多位参议员发表联合声明，指责预算案中建议的国防开支增幅太少。声明指出，要使美国保持强大，我们必须在优先国内及国防开支之间做出平衡。一边因国防预算少，拜登遭到共和党的猛烈抨击，而另一边在民主党内却因未能削减国防开支而引来进步派人士的不满。据皮尤研究中心统计，在2000年至2019年期间，美国的亚裔人口增长幅度最大，增幅位居全美第一，实际人数从约1050万上升到现在的1890万人，增幅达 81%。 预计到2060年，全美的亚裔人口会倍增至3580万。全美有 56% 的亚裔都集中在加州、纽约、德州、新泽西和伊利诺伊这五个州。在各个族群中，西语裔的人口增幅位列第二，人数由3560万增至6057万，增幅达 70%。 夏威夷原住民和太平洋岛民由37万增至 59.6 万，增幅为 61%， 排名第三。非裔人口由3440万增至4110万，增幅为 20%， 而白人人口几乎没有变化。随着全美新冠疫情的再次反弹，变种病毒引发的个案累计接近2万宗，对疫情防控构成严重威胁。专家担忧，
最先出现在巴西的 P1 毒株，传播能力比英国出现的 B111 毒株更强。据媒体报道， P1 毒株的扩散能力比已知的任何变种都更强。据报，巴西曾有患者在康复之后再次感染这个变种的案例，这也就意味着人体即便对原始病毒产生抗体，可能还是无法抵御 P1 病毒株。目前在全美获准使用的辉瑞、莫德纳和强生这三款疫苗对这个变种的防护能力都比较弱。根据最新统计反映，全美单日新增病例仍在飙升，其中8号新增 7.5 万宗，过去一周平均每天的新增个案也超过 6.4 万宗，住院人数7天滚动平均值也升到了5300人。疾控中心主任瓦伦斯基解释，疫情反弹的原因主要在于大批年轻人尚未接种疫苗，接触病毒后陆续被感染。他说，全国多州陆续恢复了年轻人的体育运动和校内活动，预计病毒的传播将会变得更加迅速。而当社区病例出现增加，那么学校的病例也会跟着增长。8号，联邦调查局康州纽黑文分局邀请华裔刑事鉴别专家李昌钰和州检察长汤伟林等多位代表，呼吁当地民众关注未被报告的以及潜在的仇恨亚裔罪案。李昌钰表示，近期全美仇恨亚裔罪案频发，其中多数受害人都是长者和女性。他参与这项活动旨在鼓励更多亚裔受到欺凌后要勇敢发声反击，更呼吁政府应完善法律，严惩种族歧视与仇恨犯罪。李昌钰于1965年来美求学，最初他在纽约市半工半读，有一次在曼哈顿唐人街回家途中遭遇几名外族歹徒的打劫，由于他多年练武奋起反击，一人对打数人，最后保住了自己的财物，以致很长一段时间这些抢匪都不敢抢亚洲人。李昌钰说，除了曾遭遇暴力犯罪之外，他在职场也曾遭受隐性歧视。多年前他在纽黑文大学应聘教职时，曾因为自己中文口音的英语遭到外族裔教授的质疑，差点失去任教机会。成为鉴别专家后，他也曾因自己的肤色上庭作证时遭到他人的质疑。李昌钰说，这些遭遇并非只发生在他的身上，很多亚裔都曾经历过类似的不公。他表示，亚裔在美国占人口比例不大，但平均缴税金额却超过其他族裔，而且在各个领域都有代表人物，对国家有巨大贡献，不应该被如此对待。他说，美国是一个移民国家，绝大多数人都不是真正的本土居民。今年以84岁高龄的李昌钰表示，虽然自己年事已高，而且去年已经退休，但他说，只要是亚裔求助，他都会伸手援助。他说，如果我在街头看见仇恨亚裔的犯罪，我还是会出手。日前，在纽约布鲁克林，28岁的白人男子卢索因涉嫌3起攻击亚裔的案件，被法官设下$100,000的保释金，并安排接受精神治疗。卢索的多名兄弟姐妹表示，对案件中的受害者感到抱歉，但他绝对不是种族主义者，他是深受精神分裂症和躁郁症的困扰，希望能够撤销他的仇恨控罪。卢索在3月5号到4月5号期间共涉及3起攻击亚裔的案件，作案时都是一语不发，直接推倒老翁、老妇和撕扯女性头发。日前他已被送往纽约布鲁克林刑事法庭过堂，被控多项仇恨攻击、仇恨骚扰罪名。据警方称，卢索自2009年起有多次逮捕记录，并患有精神疾病。此案在法院审理时，检方原本建议不设保释金，并针对卢索的精神问题再举行一次听证。另外，他的代表律师也向法官请求无保释放，并安排精神治疗。他的律师称，这不是仇恨犯罪，这根本就不是犯罪。他辩护称，卢索没有伤害人的意图，也不是因为受害者的族裔而下手，
他只是一个严重的精神病患。好，最后我在这里回答一位网友的留言。这位网友呢留言说，他说提一个建议，在您讲到哪个事情时能否配上图片或视频，那样会很生动，也会增加您的视频流量。首先啊，我要感谢这位网友的建议啊。其实呢，之前已经有多位网友提出过这个建议啊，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啊，但是为什么我一直都没有采纳？原因呢主要有两个。第一是版权隐患啊，因为我们引用别人的视频或来源不明的图片时，这里面可能会存在不可预知的版权风险，尤其是在 YouTube 上发布啊，面对美国的版权制度可能会是一个版权隐患。第二是黄标隐患，因为 YouTube 的 AI 审核，首先它会扫描视频中的画面，而 YouTube 对于很多主题都设有一定的黄标限制，比如暴力、毒品、色情等等，一旦图片中出现类似的画面，都有可能会被系统误判为违反规则而被误贴黄标。所以呢，为了保证啊频道的安全性啊，我在权衡之下选择了保守的办法，宁可放弃图像和画面而保证频道的安全。其实啊，大家仔细去看啊，有很多做视频的博主啊，他们在对待图片和视频的问题上啊，也都是比较谨慎的。有时候啊，在必须要展现图片时啊，他们呢也都是用 iPad 啊或手机啊给大家看一眼，或者呢是在画面中短暂的略过一些画面啊。但是有些频道也有大量引用其他媒体素材的情况啊。那么至于别人的情况啊，我们就不得而知啊。或许他们拥有这些图片或视频的使用版权，或许也就是大胆的冒险使用啊。所以说，别人走别人的路啊，我只走适合自己的道。最后呢，还是再次要感谢啊这位网友的建议。下面我们来关注今天的美国疫情。截至2021年4月10号上午11点，全美确诊人数累计31,518,744例，累计死亡人数569,001人。今天新增的确诊人数是77,877例，死亡926人。纽约州今天新增8,102例，死亡70人。加州新增3,496例，死亡177人。新泽西州新增3,419例，死亡43人。休斯顿新增320例，死亡11人。芝加哥新增1,580例，死亡4人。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内容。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本频道并开启小铃铛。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明天再见。